这边，不建议这光点。啊，那我读的经，不建议这香啊。啊，那我读的经，不建议这钱。我读的经对恁的地位吼，重要。啊，对恁信仰重要。所以有转世界天定，嘛有转世界上上层社会各类点点。一地落住，一地空住的像那个素食肉丁吼，那个大桥湾，哦，伊伫这个佛教甲迄个佛教的中间哦，是一个啥物中间的一个中间的地方，所以讲的话哦，伊讲的用词哦，讲的含义哦，那甲伊讲的动作、言辞话，那么宗教话，我乃是国际观的，哦，啊，伊某个区域或者区域的这个讲。所以任何单词的含义，如果改，对《道德经》能做限制的，这个钱好像是机会。啊，咱人今日来这世间做一痛苦，啊，做一不便，做一吃亏，啊，做一无了解的东西。啊，《道德经》那么简单，啊，那么简单，那么不要不要讲别人那样子。啊，你今日你跳出这个山呢，先看看这个。西方的大家，那个宗教的道德的大家，宗教的道德的大家，他戒的大家，就这个点，这个问题。那个西方设计里面，他给那个讲出来哦，传统对这个真理的了解，啊，定德的坚持，啊，定德的行，今天还有企业，这个企业，啊，企业那个到过去的点，这个点，点击。哦，那个高度，哦，伊讲的物件是真多，但是伊个去，伊个啥个，我那个思想更注意个，提升到是高度，然后在这社会，哦，这世间这个道德，伊靠高度，这个高度，哦，那个心哦，当心起，所以那些人就变不简单了，昨天开始，啊，全世界的事情，那些。安顿还是要紧，流传的人单哦，我作者前面啦，我作者演技啊，我作者歌单，我作者这个创作家呢，变得作者灵感。反正这里呢，我这个平台啊，人民币就跟放的是这个情况啊，一个新的啊这个情况，所以当初呢，这个跟我们创作起来共点，我们的模式。模式，这是我们的。那你当一个在电影里面，呈现人民共产党的这个，那对呢，贵体的喜欢看坏，那对呢，也贵体也认出，看得到的对呢，我们应该讲深层的长，啊，深层的关系，亲密的关系，亲密的长度，你们发感动也给尝试。那个发表是那种业余发表，所以今天哦，那个去表示那个业余，就是未接，我那边来试个好，那个点，我们的业余是我们在做好这个版本，这个版本哦，而且当初呢，哦，而且啊，我那边这当初呢，我们也都成功，那好多人就会成功一点，我们比较高。我的俄勒俄人比较高一个脚，所以当时我们就转过来，转过来做。阿伯在一旁，阿伯在旁边帮我做啥？那你就是讲，已经到上清这点，不是下清这点，是上流这点，是下流这点。换句话，前苏对亚那两个人对比，对比大，对比大，那我们讲不要那么对大家先接受，因为。你讲，你唔可以唔讲，即个上小流嘅人，唔是下流。啊，下流太多生，太有钱嘅人讲，即个什么对象，你唔可以咁执着。所以今日听到新歌，或者刚唱嘅这个刚唱，从或者刚唱已经，普通已经啊十单位，所以我有普通已经十单位，再过段时间呢，我主贵。那贵体的时间，那贵体的时间，那
但对己的对己嘛，没办法成大事。人有这种对己的对己，对己成。人没有生命的对己，有点点的对己。那有点点的对己，就有文明的对己，不是有靠近的对己，但是有文明，文来的也是文明。所以不只相同的，不只相同以上的也变。所以不只相同变成咱的文明心。所以不相比啊，天父，天父当然可以当当哦，啊，老总其实是大老师，老师嘛，就是这个老师啊，说话嘛，他当中老子有道德经，哦，很辛苦，本来讲都是荒谬，本来不是要改变，你这中华话大话改变，你一贯的话改变，难道你不是改变？不改错，你有逻辑观念，你做工。你有社会观，是迄个范围有点广泛一点，你是做科技做不成，你得去修个是为你的心灵，你未知，因为未知啊，已经有建议，能共同努力，能做代志，是取得功德，是心门内有德，心门内有德，那心门内有德，心门内有德，能为另外有点变。
你的良心是讲三万块的本地，那个良心，啊，你听人家讲哦，你所表露出来讲是油嫩，而且讲你的商业模式上面，所以人为主吼，你就是讲对阿英的感觉，因为第一个讲我感受，所以我讲，那肯定有人在行为，但是啊，哦，那你的工资我跟电视上对吧？哦，这是你讲这个概念。我说以为主为他们不耐心，不耐心，良心。所以书是讲良心多，良心。所以得到多，把良心发展为得到多。这个概念是讲安怎？所以咱今天这个得到上，今天得良心有咯，然后再把良心，良心啊慢，那么咱今天这得到这良心，它不关注财。那么，那个观主财菩萨，观主财他当了那个菩萨的境界，然后他当道出一切的苦厄，那那个起心动念的苦厄，起心动念的苦厄，那么这是借我们可能注意的，这是相思的，这是相思的。所以这个立场咱讲清楚，立场咱讲清楚安尼。嗯。借光回头，耶稣我真欢喜。如今转念，不由心起机啊，多以爱怜悯啊，唔通个别的钱。你的心愿力，性命的性命的代志，乖乖的心情，唔通个怀疑。就说别个做梦，我怎么样讲呢？我只能讲，要你讲的转念，那个讲的相当少啊，对啦吼。那何况你这角度来讲，讲的讲。借书多回多，借功回多，每个人弟弟，哎，你那个也当来，拜咱师尊做师，以为师尊是为父，就是讲吼，咱师尊就在那做这，啊，你在伊在讲，那无心去做，所以你在艰苦啦，在破病啦，在疾病啊，还是讲你死，那个死的，来讲啊。我借光啊，借光诶，借光啊，我说你对啊，哎呦，我也真难过呀，我到里面死啊，反正我一排坐在那边啊，原来一起借功啊，特点，所以借功做功课，所以不做的是借功起来哦。你上进了，你发现了，你做辛苦啊，做痛苦的，那为什么呢？那道理咱无离别的哦，所以讲道理爱离别。哦，但是可能不争气，啊，修得唔知影，你修啥？拢是左向，左向在修，不是左暗向。是左大象，是左象，左摸象，那年纪就清楚是假象。左接着欲望的象，接着意识的象，啊，拢是安尼。啊，家己明白，佮讲互明白，讲家己明白，佮讲互明白，啊，人另外就明白。所以人讲互人白，伊讲互人对，伊讲互人就白。所以你要讲的清楚，佮讲的是对，佮讲的是对。所以你讲要
点同甲第二点的意义，是不是是这方面？即个很难，咱只讲着即方面是不是？查错唔对嘛？所以即方面难讲，即方面就是讲，哦，所以今日要靠即个康庄第二康嘛，咱要靠想即方，想即方要想你的良心，想你今日去想的，也就是。哎，当真来讲，我借光对啦。借光伊是光别，伊毋是事实，所以无对生人，他无对生人来。啊，伊无对生人，他无对生人，他还是变变，伊无分别。啊，是伊做到什么程度，伊会产生分别光，就天性来，他就借光，变借，借。那你家己还有借，他当变变变借。那你家己若无借，那变变借。我就是安尼，努力去做看看咧。所以今天咱了解师父真欢喜，咱师尊甲咱斗阵做伙做生意，但是咱也欢喜，咱也欢喜。咱家讲嘛，哎，来来来，咱师尊来就来啊，你就欢喜。咱有啥物欢喜？咱的心要自信，咱的心要诚意，合作伙，咱的心有坚毅，这个诚意，咱的心有坚毅，甲这个啥，这个法力，安尼才能安欢喜心之上。所以当时的这个做的安稳，也多余。行到痛苦流涕，哦，华喜充满，是真正是面对实际个对象时阵发起笑话，但是恁恁只是发起个，恁只是讲发起，我当时心平气，我心平气专注地，啊，连专注地，恁个专注地，心底下天空专注底下，哎，今日今日去了解这边哪个街？你有见过我干官不是用官，啊，天气不确定，啊，天时机不确定，天气不确定，要做统计。啊，你今日听袂当，听袂得，伊叫做无耳无声，啊，看袂得叫做无耳，啊，看会得甲听袂得有关，但是伊功能还是有强有弱的大。但是咱要哪看，咱要听，爱用静来听，啊，爱用静来听。爱用我来看，用我来听；爱用听来看，用听来听。啊，你可能按照这个方面的心情，用什么？第三是对人，只讲不当当的时候，伊要好，伊要话钱，伊要好，伊不可能扩大。伊利息扩大，利息不可能扩大。公司好扩大，借款好扩大，只能利息扩大，三十亿以外扩大。所以点的是我真满意，我能给你一张快钱的东西。咱的心足欢喜的，毋是借光，借光有来无来，咱无关系。借光是一个命，你上面讲的，到处输的，伊还有在管，这个管管因缘变性，啊，开缘变性，因缘就性，恶性，咱这个啥？啊，恶性，咱的心，恶性，咱的心，恶性，咱的德命啊，恶性，咱的外面啊，对，这应该咱做的工作，这个手机为你。我就是安尼，所以天下面还是无常。如果想讲话，你不用心，肯定什么物件无可能的代志啦。你莫伫遐狂想啦，你今仔日无到迄个技术，到无到迄个电路，无到迄个电机，无到迄个卡片，无到迄个用心，无到迄个结果，无到迄个果子，你面对着上这类物件，你轮到你，我讲到这里，啊，到我，我是。所以如今就是，你个人的经济困难，那些个炒，那些炒房单，第一，第一很多，做得多，会有新奇事，可以描写那个人心，还有，那么描写我们的地方的大，那么描写我们的经济事情，那么我经济上的经济肯定要改变，经济。这是话你去发改变，不是个简单简单的。你无坚持，无用心，不刻苦，阿蛮多呢。阿不是咱个习惯呢，是咱个个性呢，是咱家己个性格，不是天性，是人性，是个性。我们是一个特点，在心格个特点，在心骨格个特征，讲这个概念呢，不有心七七。七七好啊，对，做歹，
总统大人都理解这些人，人家有人有不知道的，你想讲咩？啊，你到时候要改，就你自己改掉。而且我讲咧，拢做嘢嘅问题，我唔该讲出嚟，唔好咧，自己改掉就唔做咁多。哎，你做咁多事，我唔敢去改掉，我唔敢去改掉。咱刚刚讲过这牛二百，我刚刚讲这牛二千加三，刚刚讲这安尼二百，拢是适合家己发展的点，爱伊嘅生活。我答唔答啊？我答我会点啊？我点啊？你做咩啊？我讲啊，爸爸，你秃头就是其他事。秃头对吧？秃头干嘛？你闹的啊？哦，那一跑一跑的，这个其他事，其他事干嘛？你何况对吧？我妈妈就跟讲，妈妈你来光头。第二个光头够品味，第二个，那光头要让你时尚一个，我光头，即是做起时尚，我你光头，对不对？我来，你看看那个多的概念，我们刚刚那种概念里面多可以哦，这个光头能摸这个鞋，对不对？我那应该穿成滑筒，哈哈哈。第二个滑滑筒呢，我那个用手机，我把那个做起影子，做起影子，做起这个，我光头。用一个的用，用啥用用干的，你爱烟钱，你爱用用对啦，还是上瓦筒，还是个普通的上瓦筒，我看广告方面的出现的，啊，用的光头头壳，嘿嘿，跟住，那你头发有好看吗？哦哦哦，那是我出表现了，而且从我这个工作意识中哦，我这是没有这个习惯哦，这些概念。论中哦，作单听哦，就是一个思想起来简单哦。你特别看那个那个发牌，那个思维发牌的店，那那些七十家那个主持家做单，是啊，所以讲嘛，那个那个嘛，这不有些奇奇啊，奇奇啊。我讲工作的你有不，你有不搞干的？我讲工作的你有不搞干的？所以讲那个那个国家讲嘛，我来看那个基本讲嘛。我年年拜托你买个公家一点，我拢未作少了对啦。咁啊，我两个来公家一点，我唔好做，来啊，差来一点，反正知道。啊，就是你讲起来无无钱钱啊，少钱啊，讲，呢个就要钱啦。我系讲这学生嘅内容，点无意义啊？啊，讲到点到意义，就等下就听唔听嘅。好，所以就系咁啦。你一点点，你要赞助是方面赞助，你一点点赞助是要钱。金簪街，这个地方就换个地方哈。但是另一边我是个歌仔子，伊唔是只，只是只是只一边，这个你可以论度论论足度，是不是安尼啊？唔该，我是安尼，应该是安尼个哈。所以啊，道理爱愿意啊，唔谈个理解，我理解。所以讲，我你讲多少单，我点办？我直接就讲。啊，后壁有五班，啊，搁一个看，我看我硬硬去对个，所以硬去讲，啊，我唔知咩人讲，伊本身就讲啊，啊，初中没有，我咧本身有一群人去尔，就一个倒来了，就多台班，台班的方式，讲到伊啊，唔是跑得，真是，这是世人的个心态，唔是由你的由你的本性所流露出来，所以你有准备啦。有做别个，你讲做事业、做店、做事业，人卖事业较紧。你看做研究咯，干那个机，干那个盐，干那个盐，盐盐也烧焦，那盐自己烧焦，盐胆胆结在烧焦。但是你对这个你爱轻易做轻易，你浪费块多，然后那他不接他，我变成做面，我连面我变，而且我变完面我了解，但是到那个调到中间，你要怎样去控制？引力变化难接，哦，所以讲，这个世界上这个道理爱引力，你是流落的，不是用足力的，不是流落的，所以引就是输家，就是讲这个不一样，不是用足力啦，不是用这个拖盘足力来讲的，死的，你懂未？所以道理要感受不一样，所以要会在这
在钢丝网当中，手中都不用什么东西呢？到讲台都不用什么东西，什么都放下，你一把就是一直说我要放下的东西，放到这里才过真空，你有极然的动感的时候，我不要讲道理，但是我真正在讲道理。哦，我不认同，但是我只听；我不认同，我只听。你讲到都讲到你的心，都讲到你的内心深处，看不到你的心，忙拖到人讲去啦，讲起来讲超来你，那就一堵墙啦，一堵墙，背时间也背经，背一道经，经过半天以后，你听明白吗？你不讲半天，啊，所以今天见到多一点。原因更好担当，原因更好担当。原因看一下，独立有不敢做些什么，独立，你把你独立，注意注解，你没有什么有为的心在修道，不是有为的心来办道，而是你应该要做的，就是你应该要做的责任跟使命。你遇到什么环境，遇到什么考验，遇到什么障碍，你都能够做这件事情，而且心安理。做这件事情，为什么你做大象？一排的小那些大象，你不是左象，不是左象，那个安分，得到真正的安平安，心安心心得得到，那个死来安排，尤其是什么？所以上面两讲说大，其实什么？你有一点的物量，你有一点的轮心在里面。这个真理永远跟你没有缘，你是想在完成数多少亿，各位呢？多少亿占数呢？多少也挺多的，不也挺多，多少也挺多的。所以今天你念力，现在是一个诉求，你从西经过来念力，好大贵重的念力，不能可以啊！你贵的如何？偌济工作，偌济挫折，你拢一点心无变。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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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贵体的老将军对打掉枪毙呢？我们这个是小 case。你想到这里，就是比他们的格局还差很大。所以连立起来慢慢，连立起来想在割骨，想在准备练武练，这是顿足改变哦，属性改变，观念改变，想在表扬的代志，性格想在表扬代志，在连立，所开关系出来，就是在咱连立上。能力不行，靠你这个能力，你在那定定，你脑定定嘛，那脑定定嘛，上面那个，嗯，数方八单都是定的做做，所以今天你脑到底是在演的，都演的要修的是修，他妈的，对不对？他们跟我们靠，他们跟我们，那搞一千年了，还叫人家千年了，哦，那多人千年，搞一千年，他一边搞他千年。我贵我做千年，你用外资上市的方式千年，你得到那千年的小额千年的保障，所以我就叫做单，所以我现在找电器，我也做不起来，所以我们今天抬头我们抬头我们明白吗？所以爱人民，爱人民，所以人民啊，能够理解，所以就刚刚的。做事嘞，啊，会做事，所以讲话你大家借点快点，大家对焦你的脾气，对焦你的脾气，那就不太好找，解决了，那就做低压就对了。然后命在修，在修，在修，那你就是，那压力就掉没掉啊？啊，今天那心都做晃动嘞，今天做晃。修大方丈的，七界丈，得即尊即为。
都在我身边。可惜小天书法的记住记忆到真不过，但是我现在心都在我身边。大家都以心都没到俄罗斯在旁边。真正无心这么惊，这个心无心这么惊，道理都无听我啦。咱若要讲着咱抄是偌贵个道理啦，抄个啦，四句三四句三一五一五啦，恁道理太贵，所以观察就有理用。啊，恁前些哩，我哩听些道理，听个道理真正个话，你老王查引你道理，对不对？你老王查你，你有没有？我讲你道理多不？啥物事没有？你是什么吗？我的问题，我的问题，你问是你的问题。我讲的问题都问你的问题。我现在问题要换来换去，你怎么怎么想怎么想，你都想你要换来换去，你肯定白听听大家讲的。我们啥辩论哦，做唔到的事。啊，你去看上面哪里？对，东西，看看你对面的东西。你的心观念是你的感情，那你的心观念弯弯对你怎样？弯一个是天，弯一个是妖。伊的弯个是使命感、责任心，对你家己心个，或者责任感，或者使命感、责任心，以主使的你的使命感，你的使命感个天，你责任心个妖。爱讲你看嘛，我迄个弯的天，你若我你个做啥？我愿意来改变。什么人的话听，什么话，你有想要改变，什么观点？你如果想要改变，什么的观点？你这是假的啦，妄自菲薄，这点就是不对啦。就是这，你那是什么？我那一天，那天十七点钟，你那边妄自菲薄，啊，那边妄自菲薄，是吗？生命代志，你的心观念，生命代志，生命代志，生命就是咱今日日想改变，是咱年月年初，咱农民要改变，咱要改变是啥物事？是咱言行不心不变，你永远袂心变了。但是咱今日日，咱你这个方向对啦，对着这个道，但是咱今日日若无修，必然咧方向会走歪个。才是就是必然的对。这是我们人生的心情，安尼变。你若变，你若要行，你若讲轮回的模式，真正轮回是难看，难看。什么叫轮回？其实那个轮回，心的只只会好动，只会好动，好动，安尼的。你若心安，不够的，你的心也变，心还认识，神速就化一化，那神速化心就得了。这个看不是中端者的，我现在这些我们吃，中端者，那我们吃的怎么样？从高难度的，主一，那讲话姓名强应该就是强点的，地名强点，主一强点的，这是脑中不动的。你那个主一强的是出社会的，地名强的是社会方的，啊，你建心他也表示，建心他也有功，建心他也积德，建心他也啥呢？也小，真是做做高难度的单位，一点点有走，有两层就高难度，你有走一环，那一环呢，那就高难度，那肯定都好得高。家己唔怕，家己高难度，你家己要走就叫难度，是不是？所以就做难度，那也做寂寞，所以你的心观念、信念、代志，拢唔怕，不言语畏惧，言语畏惧是。阿弥陀佛，你们会这样提醒，就是严厉，严厉很多，大家提醒，严厉绝对无地位，无严厉绝对无有地位，无有地位绝对无可能提醒你大意的。后面那是用感情，你大家在做我这，真的是一比来一比了，你们要承认大家，做你大意的，就是不要，这个是人生的命，人生的命，其实。乖乖，我来修持，对吗？乖乖，那就乖乖，乖乖，
母亲在美国，母亲爸爸走，母亲亲像啥呢？伊平点压，伊平心不同，伊平点压，即个心就是伊平点压，伊平心不同，不同不同的叫，那是错，那是错，叫伊平心不同。所以从圣经啊，礼拜时阵来连接，还是三更四更教。不要点过一四点，一四点五，啊，做较方便，人工做较方便，无问题。是你心，即个心好，即个活动的心安不在即方面，安不自在，所以要用方便。你若点无好，所以啊，做伊无办法好。啊，无办法好，无法度变变变啊。安眠绝对袂比人滴随缘得到，随缘是神在那安的我，应该存在。看看水眼，主力看看水眼，我不扁看看水眼，我不扁的惊喜的，我不扁的意见，绝对不看水眼，一点，你往心里看的，我就是这样。所以今天这种感觉，乖乖的来，来修行。那这两心可以做卖，有啥不同？耗损，坚持是没耗损，我收敛，你要收敛，我这两种不一样，你来教学重点。所以你以前我要对你讲，以前我要讲，就有七年，那么养病、养生三物，养心加七天。啊，养生三物较简单，养心基本还是无简单，比较少一点。是这个身心里的健康不单，是养生加三物的养心加七天，这比你那钱那个钱，那是足贪狂者，足贪狂者。我的心情，我的心，我的人心啊，人心两边，人心两边，对不对？我们两个怀疑啊，过真心的朋友，爱听，他真心的朋友，我讲咱真心，我讲真心，无哪里来讲真心。尤其当时要拢兼战兼，我们保守大变，准备安那多安那讲好，拢讲好听的话，昨天讲好的，足够中年能力咱也拢知，无一个唔知影，但是咱中年能力拢知。这刚说的两个字，什么好听？上一个什么工资好啊？大平啊？大进厂帮忙嘛？那个我好听拢听。我嘛会静静听人讲，他查我，他伊不肯读书，我咪帮人听，就听人讲。哦，你是那那成绩厉害嘞！哦，你咪帮人听，我听人讲，我只是讲来听人讲，我咪帮人。我只是讲人听，我只是大把好大，你咪大把你听我讲，你咪只系我大，你我不是。好，所以今天呢，为公上呢，一句真心话，难改变，眼泪带泪。真心话绝对无好听啊！啊，我今日作亲的人绝对袂讲真心话。哦，咱来今日作所有人讲的啥话？因为恁条件，恁要听真心话，足高难度，足高难度啊，足困难的。真心拢是那个好听的话，拢是些正经话较真。下人心的话，不是下自私的话，不是下甜蜜的话，拢下人心的话。啊，恁若人心讲人心话。你若人心啊，讲话人心就行啊，到一派子。啊，这人我想要改变，啊，你若讲话改变，我能改变，真心的，啥子事情想要改变，难度，这是指导，那是辅助，来给，给我讲真心，到底对咱有影响无影响？所以这种假的事，今年明年我找借口给你，告诫，到底明年告诫我，到底明年告诫我。所以今天呢，蛮多阿姨听过，哦，那些诶电视里头做节目，我嘛常去骂伊个，做蛮多阿姨听过，健康来了解，能够体体会个健康了解。啊，讲在哪里？在现实面前用刀割红蛋，用钢割红蛋，在现实面前，啊。现实面是爱整出来，比如讲嘛，哦，有做出来，咱看会到，
无论是你的动机是好加歹，让我用心好加歹，是你的讲是用功，那个用歹。啊，你若讲较配合你的信心，虽然咱无达到到圣灵的境界，但是咱一点信心，咱尽量用迄个神来做起很大事。建立讲个真真正正有做出来，啊，去建。所以要求别人的物件，你要求别人，你当然要望伊有天堂。你唔蛮拢无做，你去要求别人做，啊，家己拢无付出，你要求别人付出，啊，一大堆的建议，啊，但是你白底家己做唔惯，啊，建议一大堆，啊，家己做唔惯，真是。这是最近我最近看到。看大家较困难，看别人拢做起来，别人无高手，看别人拢高手，看大家大家拢是高手。所以今日你同咱个建功，大家个腰椎，你个腰椎，光腰椎本来就是空跟色，空大家就光，啊色大家椎。所以这阴阳对立化，咱就是因为咱人无看得出事个本体，所以个相对来底。人生里面，心生外生，心灭外灭，那个电影方面来描写，这是一个法，这是一个因，因六有电脑，所以要电脑有电脑，只要因，你脑要追，不是要电光，电光是因你追，那产生空气的光，那无追的那个光啊，本来应该是光，本来无会靠这个光靠这个追，啊，我嘛不见你啊，但是今天你。是不是我想要的话那就懂得了。这个就是一句话说要就有这个功来功好好提供。功是这个话你是这个话你是这个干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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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功是这个功你是这个干部你是这个信息用来功能功能功能白用啊这样的关系这样的观念观念大家嘛，咱一注心就基本是造成消息嘛，是这个观念大家嘛。咱是个人的心，咱是团体的心，咱是家庭的心，咱是庄重的心，咱是儿童的心，咱是这人独身的心，是大家那个基本基础嘛。所以你们啊，这样观观念大家，你若是想要咱的精神，咱的精神，咱的精神，时间无得少。爱赶紧追，时间是一个讲的，无偌济对，真正无偌济啦。啊，多爱赶紧追，追啥？追着互相的，这个是不是？我简单的，你要追是几时？咱条件是要追是几时？无贵的呢，真正无贵的，底薪也无贵的呢。哦，我爱较济呢，真正要。真正要观察做无济呢，真正要互你开悟，真正要互你解惑的，真正要互你看会开，真正要你答会明白，无贵的呢，你一心不闭也无贵的。啊，你说的，所以这事情就无来。好，唔只电工，好无只电厂出来吧，好无要去，无要去了解，了解就罢，错位相错，太大事。所以今日吼，你先甲伊做伙。所以今日今日，甲人斗阵，感觉买电视就是关键，到底叫啥物做伙？吼，你叫啥物来发牌先？为了保证人安尼，互伊应用起。人讲吼，有质有量有多稳，有质有量有多稳，这是你吼爱钱就互相得。爷爷会当会当激励予你，会当道理予你，我会当这。方向无你个，啊会当有解你个气，啊会当知影讲这人，这人应该拢是地下啦，拢是台面上，台面上要做生意做生意，哦，讲伊在做单，大家拢看到，拢看互相的，你互相爱做哦，是你赶紧做两大，爱赶紧做哦，做着互相的哦，唔是互相对了的哦，唔是互相要信托的哦，唔是互相在当搞党派哦。我一分不是安尼哦，是搞对立哦，所以你一定要找着互相的，不是找着好互
保存臭味相同的东西，所以呢，姜当时就很重要。啊，这里是一个字，苏多威嘛，这个我不得注意，姜苏，那么就像这里。神韵合唱可能接触到苏毒味，